动动手，把它做成小朋友的口罩。好，我们来开始。正正的跟这一个另外一边叠在一起，跟另外一边叠在一起，这是外面的，然后这里把它紧紧的靠在最里面，这里要调整靠进来，靠在最里面，贴着越紧戴起来才会越紧密，
脸比较小的，也可以这样子，这个都很服帖，这里宽的这个要压下去，这个都很紧密。在折的时候就是工要细致，这样就是属于小朋友的尺寸了。小，我只是带起来给你们看。好，希望小朋友都有口罩可以戴。祝大家健康。